11月19号，西藏佛学院建院10周年庆祝大会在拉萨举行。10年来，该院为西藏全区寺庙培养毕业学员1300余人，培训僧尼2640人。西藏佛学院于2011年10月在拉萨正式落成开院，是西藏第一所高层次藏传佛教综合性院校，汇集了藏传佛教五大教派的高僧学员。同时，该院已在西藏全区建设10所分院，成为三级学衔体系初级学衔的重要力量。彭州那的老张先生等等，啊，等等，我来做吧，等等，你从家里出去了，你家属小的是，我呢，等等，嗯，对。中国佛教协会西藏分会常务副会长、西藏佛学院院长朱康土登克珠介绍，在办学期间，西藏佛学院始终坚守教派不偏的包容思想，面向西藏全区藏传佛教五大教派招收学制班学员、预备班学员、培训班学员，聘请五大教派知名经师，实行平等教学，坚守显密结合的学修体系，按照藏传佛教先修显宗再修密宗的学修步骤，分设了显宗班和密宗班。作为一名茁壮成长起来的藏传佛教法脉继承者，非常荣幸在西藏佛学院聆听了聚德上师们给予的谆谆教导，学习到了符合时代发展的科学文化知识。这些善妙教言不仅使我在学修的道路上与日精进，更是在今后弘法立圣的事业上得到了无量护持。西藏佛学院少年活佛的创新培养，对少年活佛学员单独设班，采取与国民教育院校联合培养的模式，使佛学教育与9年义务教育有机结合起来。在小学和初中阶段，按照基础文化知识、佛学理论分别为8:2和7:3的比例进行教学。80%的是小学阶段的话，义务教育阶段的应该学习的这个内容，包括这个汉语、藏语、数学、英语等课程，20%是咱们这个宗教课。宗教课的话，就是最基础的宗教理论。西藏佛学院首届少年活佛初中班共6人，已于2020年7月毕业。目前，少年活佛班共有9人在读。我今年9岁，是一个性格腼腆的小男孩。我喜欢跑步、骑自行车。刚到佛学院的时候，我很害羞，不敢和别人说话。现在我认识了很多朋友，喜欢和同学们一起玩，也喜欢这所美丽的学校。据介绍，西藏佛学院办学坚守教研并重的办学原则，僧尼共学的平等理念，学衔体系的有效衔接，校园文化的培育营造，分院办学的6个统一等。西藏自治区党委常委、统战部部长旦科在致辞中表示，西藏佛学院要始终坚持质量强效，着力提升办学水平，逐步建立先进规范的教学体系，推动各项工作落实落细，为培养符合4条标准要求的优秀僧才，推进藏传佛教中国化，做出新的更大的贡献。